洪福院发生5级严重火警，整个火势狂烧7栋楼啊！当局表示，火势虽然尚未完全扑灭，但已经逐步控制了。有专家分析，这场恶火扑救困难的关键，主要在于因为这是高楼层建筑，立体燃烧的复杂性相当高。那么这些大楼呢，是已经有42年的旧大楼，而且又是在外墙棚架迅速蔓延，形成了烟囱效应，加上强风吹拂之下，导致灭火的难度特别高。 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